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欣，我是祥世健。今天我们来玩食物盲抽，就是颜色大挑战。就是我们晚餐已经吃过了，要去买那个抽到的颜色以及抽到价钱。因为这些是祥祥，谁买的比较多就赢了。对啊，因为这些是祥世健做的，所以呢，我会帮他决定他要抽哪一个。好，所以我们那我先抽我的颜色。好，我们先来，等一下，我们来拍他抽颜色。好，点兵点将，点到谁就是谁。哎，没有颜色，没东西啊。有一张纸啊。摸到了。抽到什么呢？这是什么？自选。自选？那你要选什么颜色？黄色。不能选，我们上次玩过，我们上次选黄色过啊。可以选上次的啊，可以选上次的。自选就是可以选上次的啦，那我就选黄色了。不行，不能选上次的。哎呀，为什么？因为选黄色，所以这张作废，所以我们再抽一次。点将点到谁又是谁呀？你的鸭怎么那么久？你根本就是故意点到你想要的那一个吧？粉色或桃红色哦，就是你两个都可以，粉红色或桃红色的。哎，那这样很难哎。Pocky 棒可以啦。可以啊。Pocky 是粉红色的。接着你帮我选一个吧。好啊。哎，那我先抽钱。这全部都是啊，就抽到什么就算什么。200块、欸。最低是150。可以抽200算很好哎。好，换你。我要你选这个。我抽这个。绿色你只能吃菜没有，有很多东西菜。我想到了绿色的洋芋片，这个200块，跟我一样。好，那我们先出发去，因为我们都是200块，所以我们再抽一张，要不一样。好，200。那你帮我选一个，这个。虽然我刚才去买东西的影片只有短短几秒，就是我拿东西的影片，就这样。我的还蛮长的，因为在超市里面逛整个超市。好，那先请你拿你的东西。我先拿最大的好了。泡芙。哇，这多少钱啊？看一下，这个人超过钱了，但是我算他没关系。对，我216块。他的抽到200的话，我抽到300块。这一袋，我的发看，我看不到他几块。拿出你的发票，拿出你的发票。我去拿一下我的包包。观众，这是某超商的发票，等一下，我把超商遮起来哦。把这个什么股限有份公司封起来。我下面这个东西，我先拿。我懒得拿。我看一下你的。我跟你们讲哈，这个东西是这样子，遮起来。泡芙没意外的话，应该是49块了。那我们先来试试看，先来试试看。我等一下，我要洗手。好，等你哦。整个世界不会那么恶心。那我也先洗一下手。我们来看每个人各可以加几分呢？我的东西实在有点太多。好的，第一样乐事洋芋片，这个我是去旁边的，另外去旁边的杂货店买的。就是它只是外包装是绿色而已。对，我们就是外包装，就其中一个就可以。但我们下一次，我们下一次玩的时候，必须是食物是那种，是那个颜色。这样我就不玩了。哎，那这样别人脖子都这样的吧？
那我们现在吃一个试试看，再吃一个。我、哦、你的里面一定是白色、黄色，然后里面才是彩虹块。所以这个真的太难了，我们不要这样。好，等各位看这，给各位看这个乐事洋芋片，我就不吃了。给想看我的观众看。这个十块钱而已哦，两包，两个二十。嗯，好乐事哎，给你一个。你先把它甩下去。给我一个肉，我觉得好吃，给我妈。嗯，这个确实很好吃。不可能。我要把我的零食保障装起来。好，接着还有。我们把这个拿下去，拍个漂亮。好，接着下一样。我先把这个。我等他吃。没关系，我们先公开。撞死了。你先公开你的。好，下一样鹅阿珍。有人种鹅阿珍呐。这个只要18块而已哦。再看一下这个 QQ 果冻。QQ 果冻好恶哦。这个我之前有吃过另外一个口味。这个在某超商只要卖18块，我看看你。我第一次吃这个。它216块。我记得我第一次。我先把股份公司遮起来。我记得我第一次吃这个的时候，我那时候还没有当上。你这个没意外应该是39块。嗯，那我现在吃。我这个只要18块哦。我在这边买东西可是很节省的。你看18块，真的。这个确实很好吃。你看，看发票嘛就知道。你看，这470176，是一块，再值一块啊！你先继续。好，这个我先弄完了。那你刚刚开进去。哎，我的零食袋。我下面。好，下一样东西就是某超商的购物袋，1块钱。但是白色的不算。现在3分了，然后扣1分，因为袋子不是，所以现在剩2分。下一个这个应该算多利多汁，川味花椒鸡口。好，我们一样把它收到我们的食宝柜。